夏季暑期，海边夜晚都有一些活动。2025年中角湾的活动是北海潮与火，在中角湾国际冲浪基地。活动主题为潮夜来袭，内容包含国际级火舞演出、潮流艺术装置、永续生活市集等等。很运气有找到停车位，时间还早，顺着海边慢慢走过去，一边走一边看看悠闲的人们。傍晚的海边真舒服啊！人之海，还是出不来。等一下退场的人流会很多，我就提早离开了。一路上夜景也很美。